金品，现在距离约定时间还有10分钟，我再次的友情提醒你，不要再迟到。这么多年的学都白上了吗？知不知道什么叫礼仪廉耻啊？你那张脸放着就是用来丢的吗？啊，你什么眼神啊你？在车行道上跑步还有理呢？懂不懂什么叫礼仪廉耻？338，339，340，341，342。看看，整整迟到了13分14秒。你以为过情人节呢？这么多年的思想品德都白学了是吧？兑酒喝了吧？声音小点，好歹我是影视公司大老板，这么大声音的话，被那女粉丝知道我还混不混？哟，裤子掉了知道提，脸耷拉到地上了知道要捡啊，这你还老板？我提醒你啊，下次出门的时候做好预案。预案？浩子，我可不可以理解为你是在关心我呀？你是不是听见什么不安全的信息了，然后想尽办法的提醒我注意安全？谢谢你啊。我真怀疑你这种智商呢怎么活到现在。什么叫男人？看看，那才叫男人，那才是完美。是不是兄弟啊？看我被人欺负成这样，你不说点什么？锻炼身体的方法有很多种，有的人锻炼的是大脑，有的人运动用的是嘴，而你好像更热衷于飞快排泄掉你那些被骂死的脑细胞。你们不练回公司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法定节假日工资至少1.5倍，我再给你点时间，你好好想想。不加班，开批斗会。你们能不能给我起码的尊重？知道今天批斗大会主题是什么吗？已经说了，批斗大会。哦，不错啊，终于开始自我了。批斗的不是我，是你们中的一个。什么？有没有搞错啊？哟，真是贼喊捉贼哟。你已经是个成年人了，不要那么幼稚好不好？你所拥有的只是肆意挥霍自己的青春，至于其他人，审审吧。我不知道你们发现没有，但是起码我发现了。你说人话啊？人话就是，处女座的同事真的让人很疯狂。所以今天的主题就是，我的同事是处女座。各位，开启疯狂的吐槽模式吧。哟，瞧你那点出息。行啊，我今天就让你长长见识，什么叫你他妈。说吧，谁做那只出头鸟？看看你们，社会都进步了，你们勇气倒倒退。看看我，闲话少说，
开启吐槽模式第一式，自己总是对的，别人总是错的。浩子，你看你这个括号后面是冒号，你这 so what？ 不是，你跟我说过这个标点符号不能连在一块用，这样很难看。你自个也这样。像你这种国内国外两边跑，祸害完同胞，祸害国际友人，咱们有点存货到现在。你之前写的那是宣传稿，我这是剧本，能一样吗？没文化真可怕。老祖宗说得好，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错了就是错了，为什么我错就是错，你错就不是错？对于这种低智商的问题呢，我一向都是懒得解释，和智商低的人说话只会拉低我的智商。好，你狠，算你狠，上，都给我上。我跟你们说啊，这次你们忍了，下次就没好机会。好，不愧是我们公司的 CEO， 这个模范带头作用，赞。说吧，他又做了什么令人发指的事？说起处女座，那简直就是青菜中的香菜，月饼中的五仁呐！那令人讨厌的程度简直是令人发指。这个吐槽帮我接了，开启吐槽模式第二式。无与伦比的唠叨，洁癖。哎呀，你都喝到腿上去了。擦掉，你以为擦得掉吗？作为一个女人，你怎么可以这么邋遢呢？你知道吗？它掉落到你腿上的一瞬间，它就不再是咖啡了。那它是什么？就你这点想象力，还想做导演？它掉落的一瞬间，就有数以万计的细菌包裹在它的上面，也掉到了你的腿上。嗯，好脏哦。那我该怎么办？马上洗澡换衣服了。嗯，你知道吗？这些细菌呢，会顺着你的腿往你的身上爬，到时候啊，你就不是你了。那我是谁啊？一具人形的细菌宿主。到时候这些细菌往上爬呀爬呀，叫嚣着：长大后我就成了你。你有病啊！是不是听了我说的，你那个事儿压根儿就不是事儿？啥也别说了，我一直以为咱们只有创业上的共同梦想，没想到命也是一样苦啊。咱们还是凑合凑合过吧。本姑娘不凑合。行行，来。说起我，是一把辛酸泪呀！你们个个都说我爱慕虚荣，见一个爱一个。可是你们看看他，不管是小鲜肉还是帅大叔，不管是硬汉还是壮汉，哪一个他没有评论过？他恨不得把天下所有的人的豆腐全部都吃遍。各凭本事，你有意见吗？我反对，他在恶意攻击。你们两个是不是抢同一个男人了？啊，是吧？开启吐槽模式第三式，他暧昧就是正常聊天，我暧昧那就是背叛。
么可以这样啊？我怎么样了？你上午刚叫完一个男人老公，现在又叫他宝贝儿。作为人，特别是作为一个女人，你怎么可以这么随便呢？哎，那又怎么样？我现在可是单身未婚，我自己多点选择，我有错吗？呦呦呦，你还有理了是不是？这叫不道德。最近新闻没少看吧，有多少女人被当街泼了卸妆油。害怕不害怕？害怕了是吧？知道错了是吧？那就改呀，来我帮你把他们全删了，一切重新开始。你有没有搞错呀？你想想你自己，你还有脸说我？把刚才说我的话放在你自己身上一遍，你觉不觉得似曾相识啊？我愧什么呀？我有什么好羞愧的呀？我是男人，你是女人，我们同样是看男人，我是对美的欣赏，你是动物的本能，不一样的好不好？听听听听，你们都听听，凭什么他看男人就是对美好事物的欣赏，到我这儿就变成了动物的本能了？有他这样的吗？他说的没有错啊，如果不是出于本能，你怎么不和那些女的搞暧昧？还有你金平，难道你没有发现自从李俊浩来了以后，你整个人都变了很多？我谢谢你啊，我是变了，我越变越惨，越变越没地位。不对，是越来越注重细节了。以前你只肯在钱的上面下功夫，在文字上是绝对马虎的，自从有了他，你为了找他的缺点下了不少功夫吧。季默，你说。我懂你的意思，自从有了他，生命里就有了奇迹。你看我们身边以前从来没有发现的这些什么小细菌啊，你看，哎呦好可爱呀，突然之间有了生命呢，真是多姿多彩呀。行了行了行了，我知道他唠叨洁癖毒舌，但是你们能否认他说的一点道理都没有吗？以前的我一直高傲着孤芳自赏，终于把你盼望来了。 Darling， 我们出去旅游吧，国内也好国外也罢，我带着你，你带着钱，我们出去定居吧，荷兰也好法国也罢，我带着你，你带着卡。乖乖，这个要是抛到网上去，我们这个曝光率蹭蹭的往上涨啊。哇塞，曝光率，思思你太有头脑了，等咱们工作室火了钱算什么呀。啊，一起一起，下一个下一个。那个，我记得我还有个私活要做，那个我先走了，你们忙啊。看我也有今天。嗯，盼望结束。怎么快结束了？盼望你给我回来，盼望你给我回来。